热血制造最强频道 passiontimes.hk。欢迎收看2013年6月9日的夜教易新闻，我是罗斯宝为你报道。港文苹果日报呢早前就采访了一个非常出位的牧师欧阳文峰，他最近呢就来香港参加由本港同志教会主办的激扬 Amplify 会议。报道就说欧阳文峰呢有两段婚姻，前妻呢是女人，现任的呢就是男人，他是在期间出柜的，成为呢大马首位出柜名人兼基督教牧师，由自身的经验呢领略到同志平权和异性者幸福的重要性，最近呢就来讲鼓励同志出柜。欧阳文峰呢就说前妻讲跟他讲的时候呢，前妻相当明白呢他的处境，对他出轨呢都非常鼓励。他同同性伴侣呢在美国注册结婚，计划呢返大马设喜宴。消息呢刊登在大马各大的报章，有大马官员呢公开表示设宴是不合乎国情的，声言呢是会对付他。但呢他就说请客吃饭是人权来的，我一定会请。对于苹果这一则的报道呢都引起一些网民的评论，有人呢就对他出位的行为有些意见了，认为他呢不为大马幽灵票箱不公义的事发声，反而呢将同性恋这个话题扩大，将自己呢凌驾在上帝之上地说。但是呢就有人相反，希望呢社会多一些这类型的牧师。国际新闻报道。 No, I will never dieAs God gave me as a command. Shongwana's beliefs are already attracting a following. One of his disciples is 84-year-old Paul Subia. He says he and many of those living in the compound are on government grants. Subia gives his entire monthly pension to Shongwana. I'm a pensioner, however, I don't use it to support my wife, but I give it to the King of Kings as a financial boost.Subia has abandoned his wife of 41 years to move into the compound. Alphen Subia says she is now destitute and lonely. We were happily married all these years, but my husband decided to dump me for his religious convictions. When I asked him why, he told me it was the sacrifice he needed to make for his soul. Another of the disciples is 14-year-old Mfihlakalo Mbata.She dropped out of school in grade 6 and is now tasked with recruiting other pupils. Like all of Shongwana's followers, she is convinced he is the Son of God. 继澳洲翻身的耶稣后，近日南非又出现一名自称是耶稣在世的男子 Moses。他声称在1992年起就在一间房里面跟魔鬼斗争了22年那么久，最后赢了，所以他是永远不死的，而且将会医病、叫死人复活、等等这些神迹。这一位神的儿子已经有数十个信徒了，其中一名80岁的门徒阿波，他将他自己毕生的积蓄都奉献了给这个新的耶稣，这个 Moses 真是发过猪头。国际新闻第二则，牧师 Edward 呢自1997年8月起呢牧养美国教会 Second Baptist Church。牧师呢同一位教会入面的女会友 Shirley 呢日前就被法庭裁定意图谋杀罪成。两个人呢过去两年一直呢是密谋杀死牧师的妻子 Cathy 的。案件被揭发的时候呢，司母正在洪都拉斯进行宣教的活动，两名的罪犯呢计划是将毒药运到洪都拉斯，然后在当地呢将司母毒杀，最后这条毒计呢是没有成功了，司母安然无恙，但是两人的毒计呢就被东窗事发了。这一宗谋杀案呢当然是不对啦，但其实个男人大不了呢离婚再另结新欢就可以了事的了，为什么要搞到毒死个老婆这么严重呢？
金德堡就揣測其實他是為了保住牧師這個職位，因為很多教會和基督徒都是不接受到離婚的牧師的。如果真的這樣，是不是這些過時的思想間接產生了悲劇的發生呢？ 国际新闻第三则，一个美国牧师Donald已经90岁了，日前主动向警方投案，坦承曾经非礼一名14岁以下的儿童。经调查后，警方已经拘捕了牧师并将他收监拘留。警方发言人表示，这次拘捕行动其实是基于近日一名受害人的指证， 但有其他证据显示，过去还有其他受害人的。最早期的可能已经发生在30年之前那么久。娱乐新闻报道，郭采洁这个靓女艺人在上月31日受洗，正式成为基督徒了。 當然由被記者問及關於教徒不可有婚前性行為的問題，郭采潔就大笑回答說根本不關宗教事的，這些事本來就需要被保護，不應該經常用這些事來檢視基督徒。講到這裡，我都很欣賞她的答案，不過她後面又補了一句，我們是軟弱的，所以需要禱告，並需要經常認罪。 之後就被今日新聞報導抽水話，從他這幾句說話期間就已經知道他早上禁果了。報道新聞完畢，多謝收睇。若這一堆馬車衝破入來，或坐過已不再存在，即使我心內亦心知道不該。 若这一刻再次毫无心在，心仿佛需要被爱，这晚如如抱接待，离骚的诗句紧悲哀。人总尊敬勇敢屈原，爱情就如是终端，觅我挚爱，承受失恋。 从前今日没法再痴缠，怀沙的假面情总有着誓言，罗兰王做牺牲的伏线，遗忘是否令结侥幸？从前今日没有你失恋，为舍身改变，投江里面自怜，但愿时代终于有天改变，轮回下世。 得到你的爱情，人总尊敬勇敢屈原，爱情就如是终端，觅我挚爱，承受失恋。 从前今日没法再痴缠，怀沙的假面情总有着誓言，罗兰王做牺牲的伏线，遗忘是否令结侥幸？从前今日没有你失恋，为舍身改变，投江里面自怜，但愿时代终于有天改变，轮回。 想得到你的爱情，在往生的瞬间与被丢弃，竟不需所有道理，都永别无了期。曾经深爱的你。 耶教移民屋，孝天铎、陈道、金德宝，逢星期日晚上11点 ，Passion Times HK 进步基督徒联手为大家分享耶教移民。